叫齐翠莲，今年12岁。这是我第4次参加赛马节，比赛马上要开始了。西藏的赛马是男子汉的运动。爸爸说骑马是幸运的。比赛的时候我都骑它，它的名字叫扎拉尼马，它今年8岁，更来这不要黑人。每天我骑着扎拉尼马走3公里，保持它的状态。怎么？给它吃我们常吃的糌粑。比赛前一天晚上，我们必须让扎拉尼马泡在冰水里，这样它在比赛上就会更有力量。这是我的爷爷，名字叫岛啊。因为他们这个马的话骑得比较好，就是一个家族的传统，他们说都比较爱马。他说这是从前面一直就流传下来了，像他爸爸就骑马都60多岁还在骑，然后传到他这一代，然后他就给小孩传的，就是一代一代的在传。我的爸爸和爷爷在赛马节上拿过许多荣誉，所以我也要做好。穿上漂亮的衣服，我们要上场了。马是我们的朋友，在马背上的感觉才是最舒服的。穿越西藏，这是属于我的故事。